お疲れ様です。今日も一杯飲みましょうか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探的喝酒时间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喝海豹警告。屁啦，那海豹，这个黑海豹啊。好，今天没有海豹警告了。今天我要喝的是哈塞鲁棒十年，赫佐本十年，终于回归基本款啦。大家是被海豹弄很烦啦。我也发现我自己应该喝一点基本款了。有时候高浓度的单桶喝多了，回来一下也是不错吧。那我们来倒酒喽。酒液呢呈淡淡的金黄色，46% natural filter no color， 我们可以看得到泪角。我们来闻香吧。香，有一种吃完大鱼大肉之后回归淳朴，喝着米寿西鲁味噌汤，台湾的话应该就是喝着贡丸汤吧。淡雅的麦香，这一股坎佩尔镇特有的甜香，在之前的云顶十年之中，也可以闻到它的身影。那种麦片的，带一点点小小的酸果，就像是红红的一小颗的。一般我们不太会吃它，一小颗一小颗的红果的那个酸甜，还有一些新香料的，像是黑胡椒啊、花椒等等。我们加一滴水试试看吧。加了水之后，它的果香味比较多了一些，百香果的，喝看。舒服。一喝有一股不甜的哈密瓜的味道，瓜味，丝瓜的哈密瓜有瓜味，哈士棒有哈味，挺甜美的。喝完一口之后呢？再来进行闻香，可以闻到内部香气转成比较多的麦芽的味道。中后段呢，就比较多酸果的果香，尾韵很舒服。哦，好像还有一股麦收味，挺棒的。大家也有喝到回不去的时候吗？像是原酒喝太多了，40%的、43%的、46%的都不够看呐、啊。又或者是阿贝喝多了。一喝到别家的泥煤味，就觉得哇，这不对，这不是我要的泥煤。或者是阿北一出一个比较淡泥煤口味的，你就觉得阿北你骗我。我个人目前还没有跳到阿北的坑啊，我没有这方面困扰。但我觉得我这次真的差点要回不去了呢。随着东京的疫情渐缓，哪有渐缓，整天还是20-30个人这边确诊，酒吧的营业解封，我就开始跑吧，喝了一堆 independent bottle 的，动辄都是50几%。59%，之前的致富都还60几%的，真是差点就回不去了呢。不过今天喝这支哈塞鲁棒赫佐本 Herzoburn 46%酒精浓度，香气柔美纤细，也是挺不错的呢。至于今天为什么要喝 Herzoburn 呢？因为呢有安心办的前辈在之前新手入门推荐的三支威士忌的影片中，对于推荐云顶，因为云顶它含有比较多的泥煤味，所以是否比较没有那么适合新手啊的这个疑问，那我后来在影片的资讯栏里面写到，这支云顶呢，威士忌专家为什么要推荐呢？他是希望说入门者可以理解到云顶这支酒的美好之处，它好在哪里，它的所谓的平衡是怎么的一回事，是希望新手们去了解。他也说到，当然啊，如果是要推荐给初次喝威士忌的人，或者是连波本桶跟雪莉桶的概念是什么都还不清楚的话，那当然可以推荐先喝一点格兰菲迪啊、格兰利威等等的比较轻松的酒款。不过我觉得这支 Herzoburn 也是有学到坎佩尔镇的风格，那个地区所专有的那个麦香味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 ，Channel Talk、Good Double Down、Instagram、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拜拜。